AB 向量再加上 BC 向量，它等于多少的时候，我们用平移的做法。我现在 BC 向量在这个位置哈 ，B 向量在这个位置。那我用三角形加法，我要把 B 这个终点跟 BC 这个起点呢放在一起，所以我把它移过来。如果把它平移过去，移过去的话，这是我的 BC 向量。所以 AB 加 BC， 那我最后合成的地方，我可以放在这里，它就等于谁？是不是就等于 AC 向量？它就等于 AC 向量。好，那另外一个 AB 减掉 CB 向量 ，CB 向量是这个方向，所以其实这边我可以看成 AB 向量加上括号负的什么？是不是可以加上负的 CB？ 那负的 CB 的话，实际上就看成 AB 向量，负的 CB 相反向量是谁 ？BC， 是不是就 BC 向量？那这时候其实上呢就是谁？是不是跟刚刚第一个一样，是 AC 向量？那如果用画图的方式来呈现怎么办？这是 BC， 这是 CB， 对不对？所以我如果把它平移过来 ，AB 减掉 CB， 减掉 CB， 所以 CB 我如果合成在这里的话，我相反方向应该是反那一边回去，对吧？所以我等于说我把这个方向呢平移过来到这边，但是我方向要怎样？相反。所以这是 B， 这是谁 ？C。所以合成起来的时候，我的图形是不是一样？也是 AC 向量，了解这意思吧？所以在这边你会发现说，我今天在处理的过程里面啊，我建议各位你不要去死背。有人讲说这个地方合成的话跟 B， 所以第一个是起点，最后一个终点，所以中间只要能够合成的话，那转折点是一样的话。前一个的终点跟下一个终点是一样的话，那最后的一个向量就是第一个的起点，最后一个的终点，那就是 AC 向量。可是如果减的时候，我会建议各位，你就把减 CB 改成怎样？加 BC 就好了。所以刚刚的问题里面哈，刚刚的第一个跟上第二个小题，刚刚的第二个小题里面，他说 AB 向量减掉谁 ？AC 向量。那我可以把它看成负的 AC 看成正的什么？ CA 向量，再加上 AB， 再加 AB， 所以这时候 A 是不是同样的转折点？所以这个向量可以看成谁 ？CB 向量。然后第三个小题里面，刚刚我们请各位用画图嘛，那现在如果你不画图的话，就这样子做。第三个小题是 A 柱向量减掉 AB 向量，好，括号再加上注意的向量。 所以从这边 A 珠减 AB， 实际上是减 AB 等于加上谁？加上 BA， 所以可以看成 BA 向量加上 A 珠向量，再加上珠一向量，这个就是这两个的合成。所以这时候 A 一样，珠一样，所以最后谁？它就等于谁向量 ？B 向量，这是向量的合成，这样了解意思吧？ 它很简单，但是你不听，或者是你不动手去算过电的话，你绝对会忘记。因为在这边常常会有同学问说，为什么 A 珠减 AB 会变成 B 珠？有人会去背哈，有人会去背哦。A 珠减 AB 会变成 B 珠，你要不要背？不要背，千万不要背。那有学员想说，那老师我 BA 加 A 珠等于 B 珠，那我可以把 B 珠向量写成谁减谁？ 你可能要去写的时候会疑问说，到底应该谁减谁？你记得，你只要把接来写出来，减的话只要把后面那个起点、终点怎样，位置对调，符号编号就好了。你要记住这一点，否则到最后合成项的时候，你绝对都会写错。这边的基本的概念，如果你没有把它弄清楚的话，到最后你就会写错哈。所以请各位理清一下，你把它补充的该补充的补充一下哈。 所以在这边我们并没有让各位去记公式哈，不希望你去记公式了哈。